不要再纠结我的声音了好吗？哎呀，你的声音为什么这么粗犷，这么像男的呀？啊，对，我又来炒冷饭了，我又来澄清了，不是炒冷饭啊！我的视频底下总是有这样的评论，在纠结我的声音，不要再纠结我的声音了好吗？其实，在没有做这个喉结手术之前，我真的是可以夹的。这之后，我的声音夹的话就是漏气的声音啊，给你们试一下啊啊啊啊啊啊啊！就感觉它声带收不紧了。这个地方真的是我这辈子做过最后悔的一件事情，没有比这个还后悔的事情。现在已经过去半年了，它还没有完全恢复，或者说它已经恢复不了了，就已经成这个样子了，以至于我现在的声音想夹呢又夹不了，长时间的说话呢它也会疼，大声的说话呢嗓子也很不舒服，然后尾音又没办法去学，嗓子真的很疼很不舒服，我只能把希望再寄托于声带手术了。但是据我了解到了，声带手术之后的一段时间呢，不能说话，也有失败的风险，就变成一个老奶奶的声音老奶奶，找臭那么点。那咋办嘛？那咋办嘛？上回。